班跌进被窝。我到咗啦，老婆仔。想冷雪笑，闲话三十六支啊，夜用装。我找到一个。我爱你，殷慧萍。洗衫拖地我都俾，我都掂。真系点？每月人工俾晒你，由今日起，生命里面只有你。若两脚太冷，放心缠住我，让我暖暖你，只需箍紧我，在这个刹那，痛苦的呼吸才是活过。上集是从见识一秒计，一幅一抹擦中找默契，心得不见底，越发现更多更是着迷。续集是和你欣赏四季，是热是寒冷可不算问题，跟你的故事交给你开启，你等于我下半世。我不敢愿愿意娶你，殷慧萍为我合法妻子。我殷慧萍愿意嫁你，不敢愿为我合法丈夫。共你会变老，记忆存在过几千日日如演错，任世界变化，同样握得紧你的手，无事不可。妈子，多谢你多年嘅养育之恩，请你放心，我会好好爱惜。多谢屋企人啦，多谢老婆嘅屋企人啦，教会嘅弟兄姊妹啦，多谢我老婆啦。哎呀，老婆，谢晒你。我第一次咧见你讲嘢咧，你讲得咁顺畅，想借你哋咁多位嘅热烈嘅掌声咧，俾两位好伟大嘅妈咪，我奶奶同我妈咪，已经上咗天间嘅爸爸。他們的好好的身教啦，多謝呢阿元嘅屋企人啦，多謝一班今日好勞苦功高的兄弟同埋姊妹嘅，咁亦都多謝教會的弟兄姊妹。最後咧，我要多謝我身邊的老公，係啊，好多謝佢啦，好包容我啦，好尊重我，同埋好識得好欣賞我的人咯。咁好多謝佢，好多謝天父。共你变苦爱情，融入我心与你，像昨天的细碎梦境，在这刻变实情。路过你的生命，存着最侧耳听，情亲友也重听。你的每句誓言太动听，被你哄着好，我看不算好，但你偏意要过我，而我知道，共你甜苦爱情，融入我心。让昨天的细碎梦境，在这刻变实情。独过你的声音，缠着在侧耳听，终于有你过夜，我的每句誓言，你在听。跟你我同在见证，续集是从这分这秒。多谢晒各位嘅掌声，非常好。都不算问题，有